习惯的人，基本上比较不会有这种情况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可以安神，好，然后宁定，而且呢，它对于消化道的修复、口腔的修复，好，在睡觉的时候它同时修复。最近有蛮多的人是咳嗽一直咳不好，明明都好啊，明明就咳嗽感冒都好了，可是喉咙总觉得痒痒的，总觉得好像有痰又好像没有，然后真的用力要咳又没有，可是呢有一点点那种痰性的口水，水性的痰，这有3种情况哦，第一个你自己要去检查，我觉得这就是判诊了，你自己要去检查，自己检查什么？不是给医生检查，自己检查，你自己要检查，你用3种东西试试看。假如你是气管型的，你觉得有一种余咳，就是咳嗽、感冒都好了，可是1个月的时间、半个月的时间，甚至1个礼拜的时间，你喉咙都还是会想要咳，那你吃黑种草油试试看。如果你是属于气管这一段，这个时候需要黑种草油。可是假如你是绒毛这一段，喉头的绒毛这一段，那黑种草油就有限哦，就要珍珠粉。绒毛这一段，假如你是口腔这一段，口腔的黏膜，不到喉头人的绒毛，也不到气管，口腔的黏膜，那你要什么？蜂蜜。可是要真蜂蜜哦，不能吃到假蜂蜜哦。假蜂蜜是什么？起糖的嘛，糖糕啊，喂糖水的，知道吗？如果那个蜂是喂糖的，起糖的啊。现在不是都是喂糖的吗？在养蜂。所以要买野生的山上的，真正人家山上养蜂人家的，真正养蜂的，起糖的呀所以有三个情况就是喉头的，绒毛的，喉咙后面那一段绒毛的，气管的3段。那你不知道哪一段，我都觉得你可以试试看。如果你含着蜂蜜，你感觉就想咳，可是你含着蜂蜜有改善，那你就知道了吧？你是属于黏膜型的嘛。那你如果我吃了蜂蜜都还没效，那你吃珍珠粉试试看嘛，你就知道说原来是绒毛啊，喉咙的绒毛过敏嘛，咳久了会过敏嘛，对不对？肺部咳久会过敏嘛。那如果蜂蜜也吃了，蜂蜜我讲说蜂蜜不是泡水的哦，你要整个浓的哦，你看哦，什么最好你知道吗？蜂蜜的那个蜂巢式蜜，蜂巢式尬那个蜂巢，蜂大有没有？蜂巢式有吧？有的买啊。蜂巢式的那个蜜很甜哦，但是你只要含在嘴巴3次就好了。如果你是这个喉头上面这个黏膜的问题，蜂蜜。喉头的绒毛要珍珠粉，因为那已经咳到过敏了。气管型的要黑种草油、黑种草籽油，这样会分辨。所以并不是说，老师为什么上次我吃那个蜂蜜就有效，这次为什么没效？因为你过敏的哪一段不一样。要买真蜂蜜，不要去买假蜂蜜，假的就欢喜啊。好的蜂蜜呢，虽然甜，但是它没有伤害，它是蛮好的一种消炎的食物，很好的好，那刚刚还问到牙齿痛呢，止痛穴在哪里？止痛穴在这里，我们的课本有，对不对？课本第几页？翻一下，彩色页，恁翻就好，我卖翻。我今嘛最不让我被看书。你看我因为不看书，我眼睛才会好看。你眼睛好的很快的啊。那你那个在那个南坎班已经都很好。是吗？南坎班你那个露出来的手那个牙齿痛，有没有看到牙齿痛在哪里？几页？14嘛，14页呀。对。这里第几页？
曲直手三里。怎么样？对啊，有没有看到？这里啊，止痛穴，牙齿痛，曲直旁边的手三里，好，手三里在对三角，这里是曲直，对不对？手三里对三角形，这个叫麻醉穴。麻醉穴，牙齿痛，那边贴个磁针就不痛了啦。啊，不痛了，牙齿痛就好了哦。不是安尼啦，牙齿痛要看医生啦。你为什么牙齿痛？是蛀牙吗？蛀牙，你就当然要看医生啦，对不对？牙齿痛要看医生，你要去给医生看一下，是不是蛀牙、啊？睡眠不足。哦，睡眠不足哦，啊，那就是火气大嘛。啊、对，牙周哦，牙周啊，如果是牙周，也是要看一下医生啦。那自己呢，除了看医生以外，自己要油漱口，要用油来漱口，每天用油漱口，牙周就不会犯病，哦，就不会严重的牙周病，制止它不要再严重下去。啊、会牙周病是什么关系？各位知道吗？你的身体在衰败了，身体在衰败了就会牙周病。身体在衰败了，什么在衰败？你的筋骨都、血液都有问题了。会牙周病绝对不是只有牙周的问题哦，不要以为这个牙周病就看牙周病就好了，不是哦。你的骨子里面的血液哦，骨子里面都营养不够了，骨子里面营养不对了，连膝盖都有问题了。那跟什么有关系？有可能你吃什么药啊？你吃很多药啊，你吃很多药啊，什么药啊？有可能啦，我只是举例啦，有可能你吃消炎药、止痛药，有可能你吃降胆固醇的药。不要以为降了胆固醇就没事哦，降了胆固醇那个骨牌效应的问题就来了。所以刚刚看到我，我的好的很快，对不对？我都不吃药啊。我不是要引导你们都不吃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但是我希望给你们正确的一个养生概念，不要靠药物来撑你，不要靠物把你撑起来，不要自然的，你自然就有体力。有人刚刚问我了老师你都早上起来都吃什么？我说早上起来呢，我一定先喝一杯姜茶，一定要先喝一杯姜茶，空腹哦。太重要了这么热喝姜茶喝得下？我们人体所有的器官一早起来最怕胃没有得到养育，胃要暖哦，胃要暖。胃如果不暖身体就问题很多了，因为胃属土，土是什么？根基，头就是根基哦，根基。土要种出万物。土要种万物哦，你身体五行有木火土金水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土如果不肥沃，就没有办法种出万物。什么样的万物呢？肝属木，肝脏造血就出困难啦，就有问题啦。所以呢，要让土质要肥沃，万物要长得好。第一个，先把土质顾好，暖度，所以先喝姜茶。先喝姜茶，其余都后面再来慢慢。然后还有人问我说，老师，那我看你有影片有讲你都是早上起来，你都姜茶喝完你会吃水果，这个时候我要讲要看体质哦，不是每个体质都可以这几年我有发现到，有很多人像我的体质 OK 哦，我吃袂肥啊。我吃无肥起来但是有很多人空腹吃到甜的，哪怕是水果甜的，他的血糖就不稳定了，而且年纪越大越明显，所以看体质。我说刚才问我的这位，我就说你可以，其他有些人不可以。你要先吃蛋白质，如果你的体质是整个代谢对于糖分很敏感的人，你宁可先吃蛋白质。蛋白质吃完，你再吃糖分的东西，水果，所以维持你体内的均衡，维持你体内的代谢，
新陈代谢症候群是现代人很麻烦的。为什么？现在美食太多。以前农业时代啊，现在美食吃粗饱就好啦，吃会饱就好。今嘛不是啊，今嘛是美食主义啊。然后美食主义就反而是对我们来讲是口欲，然后就影响到应该说嘴饱，目睭也袂饱，巴肚饱，嘴也袂饱，嘴饱，目睭也袂饱，然后就一直填塞，填塞都是我们身体不需要的，所以饮食秩序也蛮重要的，吃我们该吃的。